这里没有饼干。丫丫怎么游泳？丫丫她吃鱼吗？对呀。不是啦，不然她是在做什么？他在吃饼干。他也喜欢抓鱼吃哦，他抓小小的鱼吃，他嘴巴小小吃不了大大鱼，他抓小小鱼吃，还吃螺类哦，瓜牛类，他还吃泥鳅，你看里面有没有泥鳅？他有没有流瓜牛？瓜牛类。你找找。在哪里啊？嗯，坐在这里好了，屁股坐。你找找你的叶子子，叶子子。你要唱吗？看丫丫走了，丫丫的屁股呀呀呀呀。白露丝也过来嘞，大大白露丝，一只小小白露丝，哎，奇怪，你也奇怪，哎，白露丝啾啾这样叫哎，这样叫哎，快点背来背去啊！它翅膀好大。它怎么没有背来背去？因为它在找东西吃，它喜欢吃东西。那怎么了？因为现在是它的晚餐时间。它的晚餐啊，飞起来了！好，吃东西。好，给你吃哈。哎，那个是大翅膀，特别喜欢飞，特别喜欢飞。哎，八字哎。